你吃饱了吗？假爸呗 ，Have you yet？ 你有想过吃对我们来说是多么重要吗？为什么我们见到人家的第一句话总是先问对方说你吃饱了吗？我在国外这么多年，外国朋友总是很好奇地问我说，宝熙啊，为什么你们见到人家的第一句话总是先问候对方说吃饱了吗？我想这足以说明吃的重要性。吃不仅是我们的生活，它更是我们的文化。台湾的美食小吃举世闻名，众所皆知，不胜枚数。我们有享誉国际的小笼包，我们有大家爱喝的珍珠奶茶，我们还有蚵仔煎，还有南北不同的控肉饭。在这一门课呢，我特别帮各位邀请了台湾两位国宝级的名厨，为各位讲解台湾婚丧喜庆菜肴的意义，还有各大院校的名师来为各位讲解台湾的美食小吃，甚至呢，老师们还会亲自教你如何制作这些美味的小吃呢。除此之外，国立高雄餐饮大学的副校长也会为各位讲解台湾各个族群之间不同的民俗风情以及饮食习惯呢。这门课的内容非常的精彩，非常的丰富，而且是你在其他课程所学不到的哦。我希望大家会喜欢，也欢迎大家来选修我的这一门课——饮食文化。